张栋梁请客超夯御厨巨龙宴预祝新专辑销售称王。暌违两年多，天然系暖神张栋梁带来全新音乐 EP 最好的，快要发声回归乐坛。EP 收录五首歌曲以及两首乐曲，找来马来西亚的音乐好伙伴们，大马顶尖填词人管启然，大马独立音乐乐团11号乐台主唱陈子超，大马独立音乐女创作人 Anna 庄启欣合作。张栋梁坦言这张专辑很不商业，但每首歌曲他都用尽全力。日前举办听歌会，获得不少音乐圈好友与电台 DJ 的肯定。他感动地说，谢谢大家喜欢我的音乐，因为更贴近私下的我。EP 最好的，快要发声3月21日全球数位上架。张栋梁表示，近年来希望音乐的发声都能由自己的心出发，从没有思考作品流不流行，而是拿出真诚的自己做音乐，当然还是希望大家可以接受，但他也相信是要真心付出，最好的就会发声。为了全新的作品呈现，从2015年怎样的张栋梁之后，张栋梁就陆续开始收歌，从近百首的音乐聆听讨论，在2017年底终于与经纪公司红豆娱乐确定 EP 方向与收录歌曲，密集完成录制。指歌曲自己的风雨让张栋梁泪洒录音室，因为歌词很贴近他，让他非常有感触。他说，人都会有突然莫名的孤独，不是难过，只是当下的寂寞。他坦言自己很能享受一个人，可以一个人看电影、吃饭、逛街，但他说，一个人去医院看病就无法，光是画面就太灰暗了。之前因为严重感冒，就曾告假两天由朋友陪伴去医院看病。现在御厨巨龙宴举办发片记者会，他笑说，虽然跟自己的形象差距很大，但因为很有趣，加上他从去年九月就开始吃海鲜素，所以也感谢经纪公司的体谅，选择海鲜餐厅让他大快朵颐。这张 EP 想传达有关城市与情感的概念。音乐制作班底彼此默契十足，加上创作没有太多限制，透过讨论选出张栋梁自己喜欢也适合演唱的曲子收录，填词方面也仅仅以一两个关键字让管启元老师发挥，就像鱼与熊掌的个性，擎天树代表主希望，玻璃缸希望表达状态现象，自己的风雨想要关于自己，最好的快要发生则是描述爱情，却也精准描述张栋梁现在的生活状态。这张 EP 最好的快要发声收录了五首全新歌曲，加上 First Light 与 Keep Going 前后两首起承转合的旋律，张栋梁从探讨自己走出克服慢熟的个性，更开放的贴近歌迷，除了自己流转在城市的经历，
也包含了周遭与朋友们历程，在生活中发生的、感受的、追随的，以及发生在城市里的现象、心态和想望。每个人都是独立的个体，却也跟周遭的人或环境有密不可分的连结。不同时空，同样带住希望，我们都在生活中继续的选择，也继续的等待最好的发生。EP 也呈现张栋梁多样化的音乐风格，鱼与熊掌的嘻哈节奏加上世界音乐曲风，以西藏、印度、马来等民族乐器衬托，玻璃钢则以类似80s年代的另类摇滚，具有个性。自己的风雨则是 Jazz Ballad 曲风，最好的快要发生走流行抒情的 Pop Ballad。擎天树则有 Indie Pop 的独立流行乐风。